由刘伟强、麦兆辉、庄文强联合执导，梁朝伟、金城武、舒淇、徐静蕾主演的新戏，是自《无间道》系列之后又一强大阵容之作。这一次在和韦仔合作，编剧张文强特别安排了一个韦仔从未尝试过的角色给这一位影帝。一个几大胆尝试啦，即系梁朝伟做戏20年都未试过演有一奸角，好大挑战啊！佢自己好大挑战。跟他对戏的时候，我会不太敢看他的演技，会让你觉得哇，真的很稳。我觉得他的那个眼神就有那种忧郁啊，要进到你心里头，但是又把自己拔出来的那种感觉。Action！ 即系有个镜头啦，佢睇完佢问我嗰一段，我话喂好好，佢问我有咩好。我那个人都不是你来的，你记得跟着梁朝伟我都觉得是。而金城武这一次在戏中就饰演警察，其实很早已经拣定了，他都问过一次，他说啊，伟仔做过奸角，我去演那个是不是真的，一急成武实在太啱这个角色，他的身体语言是很啱做一个走鬼，他走路有少少软脚鞋，因为他一脚受过伤，他是没有韧带的，那个膝盖断了之后他不搏回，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这样。以前对他的印象就是很有型啊，靓仔啊，识做戏啊，接触了之后发觉好笑啊，会很有幽默感的，我以前不知道的。你知不知道酒为什么会好喝？为什么啊？就是因为他难喝。哪个傻佬说的？而舒淇所饰演的啤酒女郎领导幕后的铁三角刘伟强、麦兆辉和庄文强争辩了很久才得到共识。有啲人都反對啦，舒淇應該做嚇梁朝偉老婆會好啲喎。我嚇就係呢個地方，我哋爭執咗好耐啊！我中意佢做嗰、那個，咁梁朝偉中意佢做嗰、那個，跟住咪大家又唔睬兩個禮拜。每一場戲佢可以做到幾個唔同嘅演繹出嚟，即係佢梗係一個懵懵地，好可愛嘅。人生有個搞嘢朋友的確好嘅。即係舒淇話齋，佢係好有戲嘅花瓶，佢喺裏邊嘅拍檔係好大嘅。冇呢兩個女角，係成個故仔唔會成到。這一部戲，劉大導再一次以香港作為故事背景。捕捉了很多富有香港特色的镜头，令大家看的时候更有共鸣，一切的效果都有来幕后班底的精心设计。我哋三个运作的模式其实已经很纯熟了，即系唔使讲。他们要的东西很准，每一场戏每个镜头一个就是很快，他们都会给演员那种很稳定的感觉，你一看他你就觉得心里很有底，你就觉得他很清楚这个是怎么样怎么样的，不会是那种弄得演员也不知道自己到底要做什么。每场景我哋花好心思去点拍，我哋花好多人力物力同政府开会，我哋封咗成条街嚟拍，咁望中环封咗嚟拍。我第一次封金钟道去跑车，甚至我哋拍香港夜景嘅直升机戏咧，其实系未试过。你会看得出他们想要把香港拍成影片，很有味道咯，我觉得他们的那种思想是。你唔会明白。